是这个是吗？是的，是的，对。你那个样子不你这样，大哥，这后面还有好。不要来了，不要来了。这样他们一直看着。杨小春刚刚看截图，然后又撤掉了。感是这个切。我还没看到那个扫码在哪里。那个牌子。哦，在这边。苹果。这苹果在这里是加餐的。啊，没有，准备切开给大家吃的，没有时间。我们都切好。可以，可以。不需要漏点。这种事情我来看看啊。有个苹果的跟我讲啊。这个是老板的福利啊。老板的福利。啊？谁呀？要炒饭，炒饭加肉丝。我们也是肉丝吗？啊，这个苹果绝对是好的。他们不吃米炒饭，吃米线是吧？这苹果怎么收拾的？啊？怎么收拾的？什么？怎么收拾的？你们自己放盖子，你自己拿。分找盖子。这个是给。先有盖，先盖，再看有盖子。你个啥苹果？好，吃苹果了啊！有人吃苹果。好人多好事。给你放微辣吗？等到你。看他等一下。好吃吗？这个是我们老家的。又甜又脆，真的。又甜又脆。你这。在这里吃吗？谢谢宝哥。